帮手帮我上岸，今天找的帮手小歪。小歪呢也是我的好朋友了啊，并且经常从这个坑玩，而且听说拿了好几次，是不是？对，咱那会儿票小啊，今天这么大的票也是头一回。那你给咱们分析分析，今天这个鱼这个坑咱们怎么钓？今天虽然泡大啊，1500的票，但是据听说啊，撒的还是唐山鱼。唐山鱼吧，给口还是不像东北鱼那么猛。然后咱们就小泡溜着，先把底窝锤足了，然后高频率的这么溜着钓，别当个1500的泡钓，好吧？赌什么的咱也温柔一点。行，那咱们选择一下钓竿。OK， 开竿直接就4.5米呗。4.5米，15H 的荣耀飞天力，拿这个开把。好。中期有12的吗？有。这个12H。25拉15，25拉12的衔接。再找根6，钓后期。这是6，后期咱们用6H 就可以是吧 ？OK， 15拉08。行，那咱们就开饵。开饵。行，咱们开饵，咱们今天开几斤呢？先来5斤呗，万一憋泡了呢，是吧？还省点料是吧？要是不够，你不还能开吗？这个坑大卫星好还是小卫星好？保守一点吧，咱们小卫星，然后小卫星也好调整。行。1瓶千里，这是复合香呗？对。来个10毫升，中药酒，点缀一下5毫升，黑糖。行，焖一下。焖一下。那行，调漂。好。OK。开把啊，15H 的飞天力荣耀，然后4.5米，然后北京的特色啊，八字环起把。然后浮漂啊，咱选择一个这个普佳的 HK08的2号啊，10天3克，咱调个10到12目吧。然后主打一个行程离底阶，因为它岛上水也深。OK， 我现在就使这个太空熊猫无节的这个1.5的关4，先上一根1.5，然后一会儿口快咱再换20。调了一个10目啊，然后它这个坑水比较深，底接口比较多，然后咱调的稍微灵一点，然后就等着一会儿看。董总能不能给我抽个好号了？我就等着你给我上岸呢。那得看你抽多少号啊！出号了吗？抽号了，45号钓，就桥上第1画板，大边。这个位置怎么样？可以。赌位，就是要么是那样的，要么就那样啊。行，明白明白。出发，走。守护。哎呀，我来了。行，给我打水。你打水。进入钓位。拿钩先一个钩缠一窝吧。这是什么炮呢？这是钩缠炮。这你到底下一提杆子，它底下不是一切2半吗？它比那个铅笔炮一嘟噜就散了，留的时间更长嘛，等于一切2半嘛，不是？到时候开杆就。歪歪，你今天多钓点，你钓多少取决于咱们今天吃什么。OK， 就是参标呗。啊。降15目，钓个4、5目。啊，钓皮带。来了，哎，开张了。小歪来个红牛吧，卖点力气。搬走了，现在我们这个位置差不多30多条吧，也不知道一会儿能不能再快一点。
软杆子了，我可以冒杆了。漂亮。行，咱们这就收竿了啊！咱们差不多钓了8、90个鱼吧。前期我看咱们15H 的杆子的时候，没钓几个啊，对。然后到了12H 和6H 开始连上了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就大水面嘛，本来咱这是一个堵位，一个边，然后可能今天这块前期窝的鱼不是太多，然后咱就一直做窝，然后天一黑，然后再加上它打氧，可能就来鱼了。然后后期你不是也钓的挺过瘾吗？挺过瘾，我那阵也连杆，对，挺过瘾。哎，8、90个鱼，钱儿肯定是赔了。没事，虽然没钱了，但是姐还是请你吃饭。得嘞，姐，走，要不跟着姐混，没毛病。走，吃好吃的。